各位朋友大家好啊，这一个酷耐克10号超级闪充快的评测视频我们都放出来了，测试出来它的各项数据都是非常棒的啊。这一期视频咱们就是把这一个10号的超级闪充快我们把它彻底的拆解，看看内部电路的情况。拆解之前的话，当然我也要进行两个小测试，都是回应粉丝疑问的。喜欢咱们视频的朋友们，老规矩，一键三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咱们话不多说，先进入两个小测试的环节。我们现在来做个实验，也就是说这个充电器两头我们都把它绑上一个半导体散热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100瓦输出持续45分钟就降功率，这个原因是温度造成的还是工程师设计的时候故意设计成这样的。现在我们室内的温度是28度，充电器的温度已经降到20度左右了，我们就直接开始充电。我们经过50分钟的测试，加了散热器以后它的最高温度也就 42.4 度，我们看一下充电曲线图，在第45分钟的时候一样的还是降到了70多瓦，也就是说从 PD 100瓦降到 PD 80瓦，这是工程师故意这样设定的，这个是你温度再低的话它也只能45分钟的长时间输出。我们现在做这个测试就是回应一个网友的一个问题，两个 PPS 快充的手机同时用的话它们的功率分别是多少，我就测试给大家看一下。 Type-C 一口的话我们就用荣耀的100可以激活 MAX 100瓦超级快充，功率的话就一直在攀升，我们让它攀升到最高功率，然后我们接上 vivo 的 S18， Type-C 口已经跑到 PD 71瓦，我们就接上 S18， vivo 这边也可以启动快充的标识，这边就变成了 PD 的50瓦，这边的功率就只有10瓦左右，但是 vivo 的快充标识是有的，这边的 Type-C 口的功率的话还是很高的。我们这一次测试的话就先插 Type-C 二口启动它的大功率的 PPS 快充，功率已经攀升到30瓦了，我们再接上 Type-C 一口试一下，这边功率的话就降了一下，但是没有断流，这边功率重新分配，这边是24瓦，这边也是24瓦，两个 PPS 快充的真实功率都可以到25瓦左右。先插哪一个充电口都是有技巧的，大家自己拿到充电器的时候自己摸索一下。这就是两个充电口应付 PPS 快充的手机的情况。这个充电器拆解的话，我们还是从这一个有条纹的这一个面板这里开始下手，还是用这个撬棒，我们直接把它撬开，跟酷耐克的15号是一样的，里面都是大量的粘胶，配合解胶剂把它撬开，然后从这里把这个盖子把它撬开，就可以直接拿出这一个面板。内部的构造的话大家就可以看到，里面又是全灌胶的工艺，可以看到三路独立的输出口，拆开以后这个充电器内部这里还有大量的胶粘住了，这个板子我们拿不出来，这个外壳这一面我们把它切掉，就很顺利的就可以把它拿出来。本来以为切一面就可以把它打开，结果呢把这面全部都切了过后才能把它拿出来，这里面太多的胶了啊，全是这种胶，这就是我们拿下来的这个主板的样子。我们把这个胶清理一下，大量的这种泡沫双面胶、耐高温的胶布，还有这种麦拉片，两边都有散热钢板。拆这种大功率的充电器，请大家不要模仿，很危险的，有触电的风险，请勿模仿。这就是咱们清理下来的这一堆硅胶，硅性散热材料，我们叫它硅胶。这是两片散热钢板，钢板内部都有麦拉片进行绝缘，这一片内部也是一样的，麦拉片进行绝缘处理。然后这就是这个主板，给大家展示一下这个主板，然后我们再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电路架构。这就是咱们拆解出来的这个酷耐克10号超级闪充快内部所有的元器件。这个充电器电路架构采用的是
PFC 功率因素校正加 QR 反击和二次降压输出的一个架构，是来自深圳 BEV 电子推出来的一个高性价比的方案。我们现在就是从 220V 的输入端到充电器的充电输出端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款充电器。充电器的折叠插脚用这一个塑料的盖板，用两颗螺丝进行固定在这个壳体上面，插头为不吸磁的铜质材料。220V 的连接片用的是可吸磁的金属镀镍的材料。主板的220V 输入端是通过这个卡扣式的卡到这个折叠插脚上面，这种连接方式的话也是非常的稳固的。这一部分电路就是这个充电器的 220V EMI 滤波部分，主要的元器件焊接在这一个小板上面。输入端一颗黑色方块型慢恢复保险丝，来自成立于2003年聚焦中高端电子电力保护元器件的公司，东莞市贝特电子科技。这个保险丝是贝特936系列慢恢复保险丝，规格是 3.15 安耐压250伏。这是充电器的第一级供膜电感，内部的磁芯为绿色，用气包线和绝缘线两种线材进行绕制，外部有热缩管进行保护，底部有塑料的支架进行固定。这是用来滤除220V交流电内部的 EMI 杂波的。绿色的抑制浪涌电流的 NTC 热敏电阻，适应 SCK012A， 来自成立于1979年常州新勤电子公司，这家公司隶属于台湾的新勤电子，主要生产保护类元器件的一家公司。橙色的安规X2电容，来自隶属于香港速融集团的深圳速融电容器，该公司成立于2003年，这颗电容的规格是 0.33 微法，耐压310伏，属于速融电容器的抑制电源电磁干扰的 MKP X2 系列电容器。这是这个充电器的第二级供膜电感，采用的是扁平铜带绕制的一个供膜电感，内部是方形绿色的磁芯，底部有黑色的支架进行固定，也是用来滤除220V交流电内部的 EMI 杂波的。负责将交流电整成脉动直流电的一颗整流桥，适应型号 ABMR510， 来自成立于2007年以功率半导体器件为产业基础的重庆平伟电子。这个整流桥的规格是5安，耐压1000伏。两颗薄膜电容，大一点的这一颗适应 F105K， 容量1微法，耐压450伏，小一点的这一颗适应 474K， 容量是 0.47 微法，耐压也是450伏，也是来自深圳速融电容器，属于速融电容金属化聚丙烯膜电容器 CBB21 系列。这一颗也是用来滤波的一个电感器，内部的磁芯为黑色，用气包线的同时进行绕制，外部有热缩管保护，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适应 GS5M 的 PFC 旁路保护快恢复二极管，防止电感质感产生的反向电流，用来保护整个电路的可靠性。这一颗六角芯片就是这个充电器的 PFC 控制芯片，适应型号2806，来自成立于2004年一家高性能模拟及塑膜混合集成电路供应商深圳 BEV 电子。这是一款高性能准谐振式深压型横压功率因素校正控制器芯片，可自适应的工作在临界导通模式和断续导通模式，通过多功能管脚复用，真正做到了小而精的特点，再用更小的 PCB 空间，方便客户实现更小的体积和更低的设计成本，集成有完备的保护功能，保证了系统应用的可靠性。主控芯片的上面一颗 PFC 深压开关管，适应型号 70TK350B， 来自一家致力于第三代半导体硅基氮化镓外延及器件研发与制造的企业珠海英诺赛科，创立于2015年。这是一颗硅基氮化镓增强型功率晶体管，规格是耐压700伏，内部的导阻350毫欧。开关管旁边是一颗 PFC 深压整流二极管，适应型号 ES5J， 是一颗耐压600伏的超快恢复整流二极管。这个就是这个充电器的 PFC 深压电感，内部这里有铜箔包裹，这里面也看到有铜箔包裹进行加强散热，外部有耐高温的绝缘胶带进行保护。电感上面有厂家的适应信息。这个充电器三颗电解电容，两大一小，都是来自1984年成立以研发制造及销售铝电解电容为核心的企业香港的东家电子。两颗大的滤波电解电容规格是27微法，耐压420伏，属于东家电子 KZM 系列耐高温引线式电解电容。小的这一颗电容是主控芯片的供电电容，规格是47微法，耐压50伏，也是 KZM 系列的电容器。10号充电器的主控芯片适应型号 KP22066，
一样的来自深圳 BEV 电子。这是一颗氮化镓和风芯片，内部集成耐压650伏的氮化镓开关管、反击控制器和可靠的驱动电路。芯片具备高压启动电路，可缩短启动时间并降低待机功耗，同时还集成了 X 电容放电功能，可以进一步降低待机功耗。内置峰值电流抖动功能以优化 EMI， 支持绿色模式和打梗模式工作，还提供完善的供电欠压过压保护、集成输入欠压过压保护、输出过压保护、着周期电流限制等等保护措施，确保适配器的安全可靠。这个就是充电器的主变压器，上面有厂家的适应信息，这边是初级的电流感应端，然后这边是次级电流输出端，外部有耐高温的绝缘胶带缠绕进行保护，两颗贴片式陶瓷外电容，来自成立于2014年，专注于被动元器件研发生产及销售的四川特瑞祥科技，一颗适应型号 Y1470J 47匹法，耐压400伏，另外一颗适应 Y1471K 470匹法，耐压400伏，两颗 Y 电容并联使用，提升安规等级，用于调节反馈输出电压的光电耦合器也是用了两颗，两颗光耦的适应都是 OR1008， 来自成立于2008年、专业从事光电耦合器及其发射接收芯片研发生产及销售的公司深圳奥伦德元器件。适应 GS3MBF 的贴片整流二极管，用于输出电流同步整流，适应 SDACQ 的 NMOS 开关管，用于次级同步整流开关。厂家的话咱们没有查到信息。这一部分电路就是这个充电器的次级二次降压输出电路，它由三路独立的二次降压电路构成，每一个充电口对应一路降压电路，初级和次级用这一个塑料片进行隔离。次级输出滤波固态电容两颗，跟主滤波电容一样，来自香港的东家电子，两颗电容的规格是560微法，耐压25伏，属于东家电子 KW 系列，超低阻抗高文波电流，耐高温固态电容。一颗适应 GML GDA 的 DC-DC 稳压芯片，这应该是一颗三路稳压芯片，这个充电器拔插不断连，就是这个芯片在起作用。芯片资料我查了2-3天都没有查到，有知道的铁铁们弹幕来一波。Type-C1 和 C2 口的输入滤波固态电容，一样的来自东家电子的 KW 系列固态电容，规格都是330微法，耐压25伏。Type-C1 和 C2 口的四颗降压 NMOS 开关管，一路使用两颗，组成半桥降压拓扑电路，它们的适应型号都是 7534N， 来自成立于2016年、主要从事功率半导体芯片制造与封装测试的重庆万国半导体。这四颗 NMOS 的规格是耐压30伏，内部的导阻4.8毫欧。 Type-C1 和 C2 口的二次降压芯片，它们的适应型号都是 IP6550， 来自成立于2014年、一家以电源管理芯片、快充协议芯片的研发销售的公司深圳英吉星科技。这是一款集成双 NMOS 驱动器的降压控制器，支持最大36伏输入电压，集成电感峰值线流和双路输出平均线流，具备线补功能，用以补偿连接线阻抗引起的电压下降，具备完善的多重保护，提高适配器的可靠性。这两颗电感器就是 Type-C1 和 C2 口的升降压电感，内部的磁芯都是黑色，用气包线的铜丝进行绕制，底部有电木进行固定。 Type-C1 和 C2 口的 USB 协议芯片用的都是一样的型号，适应型号是 HUSB362，来自成立于2015年、一家专注于智慧能源控制技术公司深圳汇能泰半导体。这是一款集成了 MCU 的 USB PD 协议芯片，它可以支持多个具有可编程电压和电流的 PDO， 所有的 PDO 都完全符合 USB PD 3.1 规范，芯片具备可编程的 DPDM PHY， 为传统设备提供了很好的兼容性。CC1、CC2 D 加和 D 减引脚的高电压线容和保护，为系统提供了更多的可靠性。 Type-C1 和 C2 口的输出 V-Bus 开关管，适应型号都是 7534N， 跟前面升降压开关管一样的，来自重庆的万国半导体，规格也是一模一样的。 Type-C1 和 C2 口的电流输出滤波采用的是堆积片式陶瓷电容 MLCC 进行输出滤波。
Type C 1和 Type C 2的电流采样电阻采用的是思印003的贴边电阻， USB A 口输入端滤波固态电容一样的来自东家的 KW 系列固态电容，规格是220微法，耐压16伏。 USB A 口降压电路的降压控制器芯片，它的思印型号 SC8101， 来自成立于2015年国内领先的模拟和嵌入式芯片设计企业之一的上海蓝芯半导体。这颗芯片支持 4.4 伏到 32 伏的输入电压，提供高精度的输出线流，总输出功率可以通过一个电阻器来编程，内部集成了高低侧 NMOS 开关管，具备可编程的线损补偿，可编程的频率设定，外部元器件精简，可实现用户不同应用的最大功能，还支持全面的保护功能。这一颗电感就是 USB A 口的降压电感，内部的磁芯一样的黑色，用气泡线的铜丝进行绕制，底部有电幕进行固定。 USB A 口的 USB 协议芯片，思印型号 SC2153A， 也是来自蓝芯半导体。这是一颗支持 PD 和 DPDM 快充协议的控制器，内部集成反馈环路，支持最新的 Type C 和 PD 3.0 标准，同时还支持使用 DPDM 接口的专有快充协议，内部集成32位高性能 MCU 内核。芯片针对各类快充协议集成了 USB PD 物理层，芯片支持丰富全面的保护功能。 USB A 口的输出 VBUS 开关管用了两颗并联，正反面各一颗，思印型号都是 8205B， 来自创建于70年代初国内半导体器件专业研发制造商佛山蓝剑电子公司，前身是佛山市无线电市场。两颗 8205B 并联使用，降低导通电阻，减小待机功耗。一颗思印 2258Y 的定制芯片，用于多口输出时 USB A 口的功率自动调整， USB A 口的输出滤波也是用的 MLCC 电容进行滤波。思印010的贴片电阻为 USB A 口的电流采样电阻。这是充电器的三个 USB 连接器， Type C 口内部舌片为蓝色，光滑细腻，没有毛刺。USB A 口内部舌片为黑色，一样的是光滑细腻，没有毛刺。三个充电口上面都有厂家的钢印信息， Type C 口上面也有。充电器的主壳体上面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充电器的面板上面也有 PC 阻燃材料的标识。这个酷泰科10号超级闪充快充电器经过我们评测拆解，测试数据十分优秀，几乎可以兼容市面上大部分的手机的快充，米家用户、苹果用户、荣耀和 vivo 新款手机用户都可以闭眼入的一款产品。如果需要长时间100瓦满功率持续输出的用户，三思而后行，因为它只有45分钟的百瓦输出。充电器内部用料一如既往的很不错，一线大厂的元器件带来的就是稳定的产品质量。喜欢我视频的老铁们，一键三连，点赞关注投币走起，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更新的动力。谢谢大家观看，我们下一期视频再见。